Hello， 大家好呀，这里是恒博数据恢复中心。老是有粉丝呀去问这个移动硬盘，如何判断它到底是不是异响，或者说是异响是哪出的问题？一般的话有什么办法可以避免这种故障？那现在的话，咱们刚好有一个希捷2T 的移动硬盘，咱们现在的话看一看，给大家说一说。那首先呢，还是一个比较关键的点，咱们首先的话就是先接到电脑上，这个时候呀。用耳朵贴着它，贴着这个听一下，像我这样子，听一下里边是不是在转。那我这个的话，就是里边会出现滴滴滴的响，那这种肯定就是磁头有问题。如果说转得很平稳，那么转得很平稳的话，磁头大部分是没有问题的。拆开的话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现在的话咱们需要继续拆，这个只是把壳子给拆掉了，咱们需要拆掉里边，让大家很明显的看出来。那咱们现在的话需要拆一下，像这种情况的话一般就是摔或者说是受过比较大的震动会造成这种情况，其他的话一般还是比较好的。所以像我们日常生活中啊，就是一定要注意不要摔，或者不要受到非常大的震动，其他的话一般还好。像我们拆开以后可以发现，它这个磁头呀原本是在这个位置的，但是它这个由于可能是摔过之类的，现在它磁头你看卡在这上面了，这个卡的就不太理想，这个磁头十有八九是坏了。现在的话咱们就需要工具把磁头给卸下来。这个就是磁头，咱们通过放大镜观察的话，它这个零头啊不太好，就是最下面这个磁头。那咱们现在的话就需要给它剪掉，剪掉以后的话就是这个样子。咱们现在去上电看一看能不能读3个磁头的数据。还有比较关键的一步，我看有些粉丝自己拆呀，拆出以后，你像这个，它是进的，它从这边是可以进灰的或者进风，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咱们用胶带，很简单啊，就是给它粘起来，不让它进灰就可以了啊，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不让进灰就可以了。然后把这个截取了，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不进灰了。大家好呀，咱们装好以后呢，因为咱们是把它的零头给剪了，那这里的话咱们需要屏蔽一下。你看0、1、2、3，这个就是4个磁头，咱把这个剪了以后不能用它了，因为它没有，咱们给它换成1、1、2、3。这个时候咱们再进行解一下密，准备技术解锁，因为它这个都是有加密的。这个时候的话，然后咱们再进行回写，看一看，然后写入硬盘，点 OK。咱们通电发现硬盘没有明显的翘盘，说明的话应该就是坏了1个磁头。那像这种4个磁头坏了1个磁头，那就是可以拯救出它3个磁头的数据。这也就是有可能就是数据，如果客户不更换磁头的话，数据就是不全的。但是对于某些客户的话，某些数据不是太重要，但是又想要，这个方法就也是挺好的。那这里的稍等一下，因为它毕竟是坏的硬盘，所以状态肯定是不太好。那这个修好以后怎么做数据呢？分好磁头以后呀，这边会有0、1、2、3，把0关了，因为0已经没有了，然后咱们再读其他的磁头，你看上面就写的1，这样的话就可以了。这个大概就是一个整体的恢复的思路。然后的话就总结就是说，不能摔，硬盘不能摔，不能磕，然后不能这个受到剧烈的震动，大概就是这个意思。谢谢大家观看。